又给兰花多增加了一个摆放的地方，在浴室窗边摆了一个窄窄的架子，所以又有几盆花搬到了相对温暖一点的地方。搬花的时候看到那些花芽、花梗还有根儿，所以这期就想说一下关于根儿和花芽的一些事情。我们先来说根儿。如果看到根儿的根尖是绿的，有水晶头，说明这个根儿正在长长当中，水晶头越长，说明长得越快。反之，如果没有水晶头，说明这个根暂时不生长了。但是不论有没有水晶头，根的正常工作都是没有问题的。有一些根不是绿色的，是淡淡的黄色，主要是因为缺少叶绿素。这种根除了光合作用差一些以外，其他的根的功能都是具备的。浅黄色的根呢，在换盆的时候会在植料的内部发现，就是因为内部缺光。但浅黄色的根不是坏根，不需要被修剪掉。正常的能见到光的根，会发现有一些是灰中带绿，有一些是灰中带红，这主要是品种所致。如果根过度的长期的湿又不透气，再加上温度不合适，就比较容易烂。这种烂根常常发生在盆内，也就是植料内部，容易发生这种情况。但有时候我们也会发现在盆外面空气当中的根也出现了坏死的现象，这个肯定不是因为水多，这个是因为水少，太干了。裸露在空气当中的这些根的透气性是毋庸置疑的，所以它出问题就是因为空气过于干了，长时间的干，根也就跟着坏死了。解决的办法有两个，一个是把空气当中的根都收回盆里去，那就不干了。还有一个办法呢，是给这些根经常喷水，主要是在空气湿度低于50%的时候，特别需要经常喷水。从上一个夏天到现在，我这儿雨水都比较多，所以今年这些空气当中的根长得还都不错。我发现湿度过于大呢，除了能导致烂根以外，还有可能导致根的数量比较少。适度的干燥能刺激它长更多的根，当然过度的干燥是会让根干坏死的。所以养兰花给水还真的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，需要拿捏得当，给到适度的水，既不要太多也不要太少。那这个度怎么掌握呢？一句两句真的是很难说清楚啊，只能说总的原则嘛，见干见湿，剩下的就只能说见机行事了，观察它的反应，根据它的反应来调整给水的情况。从花芽出现一直到花谢之前，根的生长是会放缓或者是停止的。关于这个呢，每个品种好像表现也不太一样，有些品种真的是完全停止，根叶都不长了，但有一些还在长，只是相对缓慢一点而已。花谢了之后打开换盆，有可能发现少量的烂根，那这个也算是比较常见吧，因为开花期间根的生长不是受到抑制嘛，所以比较容易腐烂。如果不是很严重，不用太担心，清理掉烂根就可以了。如果太严重，几乎就没有什么好根了，需要做一些处理。先做个除菌处理，喷杀菌药啊，或者是泡一点杀菌的水。之后呢，也可以做一个茶疗。再接下来就是让它静养了，保湿、透气、静养。慢慢等它恢复。根外面包裹的这一层叫做根背，如果这层根背折断，或者是少掉一节儿、烂掉一节儿，余下的部分如果是好的，就还可以工作。
根儿没有趋光性、向地性，它可以长向四面八方。好，根儿就先说这么多。如果想了解更多，可以看288期。再来说花芽、花梗、花苞。花芽最容易出现在从上面数第3片成年叶子的背面正中花茎上，但是也可以从其他的叶片背面出现，但一定是在叶子背面的正中的花茎上，不会在花茎的其他位置。出现花芽的关键的诱导因素是温度，18度左右最容易出现花芽。自然温度养护一般是在秋冬季出花芽，春季也会有少量的出花芽。以我这儿的自然温度来说，秋季和初冬是花芽集中出现的时段。深冬，比如说像现在7月份，没长花芽的基本上就不再长花芽了，是因为温度太低了。我有试过把没有花芽的抱到窗台边上晒太阳，但是隔着纱帘也能出花芽，再不然就要等到稍微暖和一点，晚冬和初春的时候也有一批出花芽。花芽出现之后呢，是先蹿个子，并不分化花苞，个头长差不多了才开始出现花苞。长长的花梗一般花苞是出现在尖端，花梗的基部，也就是下面靠近叶子的部分，会有几个休眠芽，但是也不一定，也有没有休眠芽的。我就遇到一棵下面没有休眠芽，所有的休眠芽都长成了侧花枝，侧花枝上也没有休眠芽。从出现第一个花苞开始，接下来就一个接着一个的出现花苞，先出现的呢再长大，长大的花苞长大到开花那个时段，最尖端的花苞就不再分化了，暂停分化。您看尖上那个深色的，虽然圆鼓鼓的，但是不再长了。已经出现的花苞不论有多小，正常情况下都会长大到开花。等到全部的花苞都开花之后，最尖端那个有少量的花会继续往前长，但大多数的前面的尖端就不再往前长了。开着花的时候，开花的那个主枝通常不再往前长，但是不影响侧枝，侧枝还会继续长。花谢了或者将要谢的时候，主枝尖端的那个尖儿有可能继续往前长，这就是尖端续花。花苞出现之前，那个花芽还是挺皮实的，您只要别给它弄断了，它都没什么太大问题。但是出现花苞之后就要特别小心，因为花苞比较娇气，一不小心花苞就有可能消掉。消苞的原因非常多，216期做了一个汇总，这儿就不再赘述了。我手术救治的那个花终于开了，但是还没开全，开全了会更平一点，是因为最近温度比较低，导致生长缓慢，这一朵花要打开要好几天的时间才能开。我也不打算给它换位置了，害怕一挪了位置再导致消苞。温度低开得慢，就让它在那儿慢慢的开吧。这盆花我是放在餐桌上，隔着玻璃还能晒到一点阳光，它的花苞还好，可能是从小到大都一直晒着，位置没给它变，所以它就还能适应吧。如果猛然间搬过来就比较危险，所以我的花如果花苞有点大了之后，通常我是不搬动它们的，直到花开的差不多了才会搬到合适的位置去欣赏。过多的搬动还会导致花朵的朝向，也就是排列不整齐。花芽、花梗、花苞都是有趋光性的，
它们会感知光源的方向，朝着光源长，但是花开了之后，通常就不会像向日葵那样转变方向了。不过也有一种可能，它转变了方向，但是缓慢又微小，导致我们没有发现它转变方向。